最近家长还是要警惕支原体啊，孩子感染的还是很多，多数呢都是5岁以上的大孩子。我跟你说啊，支原体其实一直都有，去年得了，今年还可能得。如果孩子发烧、咳嗽，已经吃了3天药还是不见好的话，就一定要警惕支原体了。支原体感染挺麻烦的，因为它很容易肺炎，而且听诊是听不出来的。如果我们条件允许啊，可以查一个支原体核酸或者抗原，这个更准确一些。